Hello，欢迎收看这一集的德叔宠物联合国。拍这一片呢，就又有一点不知道怎么形容，但是我们今天又会有一个新的任务，就是又是 Olivia 的类似情况，就是又是在 Facebook 上面乱看呐、其实也不是乱看，好不好？就是有时候他自己就会跳出来。这一次呢，我是看到有一些领养社团上面，他就是刚好呢有一篇文，他就是写到说他在南投的外婆家发现了一只流浪的杜宾犬，他因为没有办法处理，也不知道说他也没有多余的时间可以去安置这只狗狗，或者是帮他找新主人，所以他第一件事情就是先做通报这件事情，然后呢就由动保处的带到收容所去，然后我就看到下面很多留言，哇，骂他骂得要死哦，就是说你怎么可以把狗送去收容所啦？你这种动作啊，叭叭叭叭叭的。我个人认为啦，我们都不是这位小姐，我们不能够用我们的角度来想这件事情。他外婆只有自己一个人住在山上，那外婆也会怕狗，或者是我们也不能确认这只狗是不是真的一直这么友善，会不会外婆其实拿个扫把出来，狗以为要咬它而来攻击外婆？那这个时候他该怎么办？所以其实我觉得有很多情况下呢，我们都不是当事人，我们并不能用我们的角度，只有想着说你怎么可以让狗进收容所。请问当下你要怎么做呢？没有一个好的选择的时候，最好的选择就是通报政府单位，就是只能这样子。呼吁一下正确的做法：捡到狗一定要先带去动物医院扫晶片，如果没办法，就一定要通报该县市动保处，免得到时候会变成偷窃。如同我们捡到前要送往警察局一样的意思。我就跟我的同事呢，我们就说，那我们先询问一下，就是看一下这只狗之后可不可以被领养。我们在第一天的时候，它进收容所那一天，我们就先打电话到收容所去询问说什么时候可以领养，就这样子陆陆续续的一直等到今天今天收容所跟我们说今天早上会结扎，然后呢，我们今天下午就可以去接它回来。那伤口的部分，我们可以自己的照顾的话，就可以自己照顾。那当然，它能够早一天离开收容所，我们就会早一点让它离开收容所，到我们这边来做中途。然后等过一阵子，我也了解他的一些行为举止，然后还有他的需求，那我们就会开始帮他找新家我们刚刚已经有确认了，我们等一下是可以去接这只杜宾回家。带他回家之前，我们呢先准备好，等他回来的时候，我们要在哪里隔离他。然后我们现在呢准备了一区，这一区是当初 Grace 刚来的时候所居住的一个区域。然后现在呢，我们就是要等他回来的时候呢，就是会把他先隔离在这边。因为他还有伤口需要复原，因为他从收容所出来，所以呢，我们还是会稍微做一下就简易隔离的动作，就变成说我们不会让他马上就跟我们的狗有所接触。虽然我们的狗都有打预防针这一些的，有在防范还是能够避免的话就尽量的避免嘛。所以我们就会先让他在这边。现在的时间呢是12点，我们大概在半个小时，我们就会出发到南投收容所去了。那到那边的时候呢，我们再来看状况是怎么样的，但是我们就是会把它带回家。要接它的运输笼已经在后面 stand by 了，我们已经准备好了这个超级大运输笼，等一下就要出发到南投收容所去了。我们到了南投动物收容所了，我们刚刚还开错路，开去一大堆地方，然后现在我们就是要看说车子能不能开进去可以好，好多狗。南投收容所的户外独立区是一个专门设计来照顾需要独立分开收容狗狗的一个地方。每一只进入这个独立区的狗狗呢，都有着不同的背景和故事。有一些可能曾经遭受过虐待，而对其他的狗狗呢，或者是人类就有一种防卫性的行为。有一些可能就是天生具有一种强烈的领地意识。那这些狗狗呢，都需要单独的空间来确保它们的安全，还要确保其他狗狗和工作人员的安全。这一区收留了不少的比特犬，虽然它们都被一笼一笼的关着，但是志工们他们都会找时间让它们单独出来放风。就像您现在看到的这只太黄脊背犬，现在就是它放风的时间。目前 Diva 也住在这一区，但是因为它刚结扎完，麻醉也还没有全醒，所以我们就先参观一下收容所的其他狗狗和猫咪吧。
那我来介绍一下您现在看到的这只咖啡色的狗狗，它跟德叔曾经中途过的犬狮犬 Mercy 是同一家人。2月份的时候，命运坎坷的 Mercy 辗转来到我们家中途，而当初饲养 Mercy 的这个主人，他带着这只吉贝犬，还有一只德国牧羊犬搬回了南投。但是呢，很不幸的是，5月份的时候，这位主人因病过世了。当时他手上的太皇吉贝犬和德国牧羊犬2只狗狗就被送到收容所来了。吉贝犬的朋友，德国牧羊犬已经被领养了，剩下这只吉贝犬还在收容所里面。如果你有兴趣给它一个温暖的家，欢迎与公立南投动物收容所 2.0 联络。接下来我们进到室内的猫房，看到了2只后脚都被捕兽夹夹断的小猫，它正蹒跚的在爬上楼梯，因为它看到我们进来了，它准备要去躲起来，所以我也没有多看它几眼，我赶快让它拥有自己的空间。这只狗狗叫木瓜，它是主人带来弃养，原本它是在顾果园的，但是因为太友善了，加上呢，它把主人的鸡给吃了。主人认为说，从小养的不应该把鸡吃了才对，但是这是一个异想天开的想法哦。当2个不同物种、大小又差这么多的生物，都不该在没有主人专业监督下放养在一起，大家记住了吗？另外，这是欧噜噜的黑狗，它叫做欧迪卡，就是黑猪脚的意思。它非常的友善，大人小孩它都爱。它到收容所里面来已经有1年多的时间了，它的右前脚是被山猪吊给吊伤的，但是它因为个性很乖很友善，所以呢能够在换药跟医疗的情况之下呢，它的脚被保住了，而且摸它的脚也不会生气，表示呢没有因为受伤而产生阴影。另外，这只狗狗叫做傻大白。第一眼看到它的时候呢，我的第一个反应是，怎么有一只杜高犬呢？而且它跟其他的狗狗都相处的超级好的耶。很可惜的是呢，它是一只听障狗狗，它听不到外界的声音，你只能用手势来跟它沟通。好处是它听不到打雷或放鞭炮，所以不会被这些声音给吓到了。如果您愿意给以上这些狗狗一个家，欢迎您与公立南投动物收容所2.0联络咯。不是每个收容所呢都是很肮脏啦那样子的，其实他们很用心的在规划，让大家看一下，其实他们很用心的在清洁，在管理这些狗狗。狗狗的数量呢也不会暴龙这些的，那所以当然很希望说，如果你有想要领养狗狗的，也可以到收容所来看一趟。像我来的时候呢，我就看到好几只，我觉得哦天哪，我不能多看。好，但是也许有机会，如果说我们中途的狗狗都送掉了，也许我真的会来一趟收容所，看看有没有我觉得我蛮喜欢的，然后送养率也蛮高的，我们来这边带一只回家，中途再另外这样帮他们找家。不然呢，其实他们在这边他们的送养率其实是蛮低的，并不高，因为很少人会主动到收容所来看。他有办法走吗？还在晃，还在晃，小心！往那边，往那边，往那边。对吧？等一下就凉了。好了，好了，好了。OK， 今天是第2天，我们从收容所带他回来的第2天，也是隔天早上，他的精神状态好很多了。但是因为身上有一些灰尘啊，或者是太久没洗澡的油垢，所以我们等一下要进去帮他擦澡。Hi puppy， 哦呦。
帮你擦干净啊。血多，他已经很久没洗澡。哦哟，好脏哦！天哪！Hi Diva，Hi Diva。经过10天的隔离检疫以后，身体无异状的 Diva 也带到动物医院去做血检，确保它是货真价实的健康宝宝。一切都确认好了以后呢，就是可以和我们家的狗狗们一起玩、一起生活的日子啦。现在的它几乎都是跟着大家一起，要晒太阳、要奔跑、要玩水，都由它自己选择。也许以前它都是被关笼饲养，或者是链绑饲养，运动不足的情况下，它跑起步来也不灵活。但是这些呢，都是需要时间让它的肌肉慢慢的去适应过来，不急的啦。后来我有联络到当初找到 Diva 的小姐，她描述到当初发现 Diva 的时候呢，她就觉得这一定是有人养的狗，但因为她也不是住在当地，所以呢，她就到处的去询问邻居，看看说是不是有人有看过这只狗，或者是知道说这是谁家的狗。那附近的邻居说 Diva 在这边呢流浪大概已经有2个礼拜那么久咯。Diva 经过了一段时间的适应，现在她已经变得更加自信和开朗了。虽然呢，她曾经有一段流浪的经历，但是现在的她已经准备好要迎接新的家庭。如果你有丰富的饲养经验和足够的爱心， Diva 会是一个很好的家庭成员。她需要的是一个能够给予她安全感的爱护家。这些流浪狗的故事没有一个不让人心痛的，但也充满了希望。每一只狗狗都值得被爱和拥有一个温暖的家。希望有更多人能够关注它们，给这些可爱的狗狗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内容啦，希望有更多像 Diva 这样不幸的狗狗也能够找到属于它自己的家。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请记得按赞、分享并订阅我们的频道，让我们一起为这些需要帮助的狗狗发声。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